1分钟教会你洗衣机所有的选购技巧。第一，不选8公斤以下的，要选10公斤以上的，床单被套都能一次性洗得下。第二，不选下排水，下排水是靠重力排水，要是排水管有折弯就会排不干净，要选上排水的，上排水的哪怕没有地漏也可以安装。第三，看标签，洗净比要选 1.05 以上的，数值越高就洗得越干净。第四，电机要选直流变频电机，稳定性能强，使用寿命更长，而且还省电。另外，电机转速要选1000转以上的，转速越高性能就越好。